嗨，大家好，今天的调色不求人系列呢，要来教大家的是一个非常适合用在 Golden Hour 的一个调色。因为在 Golden Hour 的时候啦，你的天空会变得有点接近黄橘色的那个色相，然后你的可能暗部都会是比较偏青色蓝色。那刚好我今天使用的图片呢是在海边拍的，所以它的整个那个 teal orange 的那个感觉，那个对比性会非常的强烈。所以呢，我今天就教大家怎么把这张修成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进入教学吧。好的，那一样打开你的 Lightroom， 然后来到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张图片好了。大家可以看到它的右边这个地方，是几乎有点过曝的。那我自己拍照的时候，其实我都会故意让它有点过曝，因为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这个叫做向右曝光。至于详细的呢，我之后的影片可能会讲到吧。那我们今天先不谈论这个比较难的东西，我们就直接来调色。好，首先我们曝光的话，稍微拉暗一点点，大概这边吧。然后对比增加一些，亮部的话稍微暗一点，大概这边就可以了。然后阴影的话，我看一下，稍微亮一点点好了。然后白色暗一点，黑色暗一点。好，曲线一样三个点，然后暗部的地方呢一样拉起来，然后把它给稍微拉在这里吧，然后呈现一个中灰的感觉。然后亮部的话，这样子。好，其实透过这些改动，你可以发现它的整个变化已经还蛮大的了。然后我们继续来到颜色，色温的话其实不太需要动，色调不用动。自然饱和度我一样都会把它拉高，然后饱和度拉低。来到色相这里呢，对这个调色的影响范围就比较大了。天哪，我的头发真的好长，烦死了。好，色相红色几乎没有，比较多的应该是橘色跟黄色吧。看一下橘色的话，我会把它拉在大概这边，然后稍微让它饱和一点，亮度这样。至于黄色的话，让它橘一点点好了。好的，我们继续从黄色的色相开始。刚刚因为我忘记关那个我的网络，所以太多 line 了，有点麻烦。那黄色的色相呢，就是加7，饱和度加29，明度加2。然后绿色，因为画面里面几乎没有，不用理它。青色的话，稍微有一点点，在这边吧。好，接下来蓝色应该会影响到比较多了，那我们稍微把它往青色一点的地方调，大概-16左右，我觉得可以。7，好。然后饱和度稍微的增高一点点，明度哦，这样好。OK， 然后我们来到，其实你看这样的已经影响非常多，这整张照片的 before 跟 after 真的是差的非常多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到效果。一样，分割色调的话，因为是落日，让它亮部的地方稍微偏黄一点点，黄橘色那边，太多了。然后阴影的话，大概在这边吧。好，最后我们来加一些清晰度去朦胧。跟暗角羽化圆度，阴影可以再加一点，让它画面更有层次感。好，好像阴影太多了，这样好了，就感觉不够亮。这样好多了。
这样子。好，那这个就是 before 跟 after。OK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如果你喜欢调色、摄影类相关的东西，就可以欢迎订阅我的频道。然后我是 Jason， 大家下次见 ，peace。